自7月18号以来，河南省信阳市多地发生持续强降雨，导致城乡内涝严重，众多群众被困。抗洪一线消防员入户救援时，以肩为梯，以背为桥，用身体撑起一道道救援通道，以营救疏散被困人员1800余名。此次强降雨最大点位于固始县。7月19号，在该县汪鹏、李集、泉河、李店、张广等乡镇，消防员利用无人机侦查受灾情况，展开救援。消防员或抱或背或搀扶，在积水深处让老人和小孩坐到他们肩膀上，将被困人员一一转移到安全地带。是吗？你坐坐上。对，我那会坐了一百零几，百零两几。哎呀，没事，坐吧，扶好了啊。你给我一个手扶住。过了吧？过了。你对，转身，转身。好，我接住了啊！低头，低头。你过来坐着，坐着穿上。坐。低头，低头，低头。好。低头穿。截止到昨天晚上，这个我们参与救援呀、啊，因为这个面比较大啊，在固始县城和这8个乡镇以及信阳地区、市区和这商城、光山、房山、洛山，还有这个淮滨啊，这5个县，总共是127起，这都是比较大型的，那小的可能就不算，那大型的转移、啊、和救生。营救呢是应该是1800多人吧。据了解，汛情发生以后，河南省消防救援总队启动重特大洪涝灾害事故应急救援预案，一次性调集810人投入到抢险救援中。随着降雨减弱，7月20号，信阳固始县等地区汛情有所缓解。昨天是吧，下午也没有大的强降雨，基本上趋于平稳往下。该转移的人基本上都转移出来了，现在就是一个反复的搜救，确认是不是还有被困的。今天出警相对就比较少了。